做丰胸手术，结果刚做完一边，医生就罢工了。那我这边怎么办啊？这不就上套了吗？医生理直气壮地说，3万块钱只能做一边，给小美气得秒穿好衣服和她理论。你见过谁丰胸只放一个啊？不是说好了3万块全部搞定吗？没办法，只要你把钱要急了，那我才能给你做。不明摆着是想坑钱嘛？小美当然不会上当，她直接跑去找院领导讨公道，得知事情的来龙去脉。主任先安抚好小美的情绪，然后带她去找那个丰胸的庸医，叫他把小美的另一边弄好。看到领导都这样发话，地中海也只能听话照做，把丰胸的药剂拿了出来。正当他想往药里注水时，却被主任逮了个正着。哎，你吓昏了我，这个怎么能吸食呢？你地中海一点也不慌，明明白白地告诉主任，小美那边就是这么弄的。你现在都用这个，你这边大了，你这边就小了。黑了吧你！主任都忍不住吐槽他，做医生竟然能黑心到这个地步。所以一处理完小美的事情，他扭头就把美容科给封掉。结果没料到，这边另一个医生也出事了。翠花因为小妹妹不适，跑到医院做检查，只见医生把她的标本送进化验室，却支开一边的检验师，要自己上手。这他妈不行吗？有啥不行的？没事没事，来，你先忙去。没事没事，我看你有事去忙，你有事去忙。检查结果出来了，翠花染上了淋病。她一听，差点没晕过去。这病不是通过开黑传染的吗？我也没乱来呀，怎么可能会得这种病呢？你不得，你丈夫可能会得。现在开公司应酬多，这种事情我不说你也知道。翠花早该想到是自己男人在外面偷吃，根本顾不上医生说的花几万块治病，立马回家去找老公算账，把家里的东西摔得粉碎，质问他是不是外面有人。你不该在外面染上病回来再传染给我。你放屁，谁染病了？你自己看看。看到报告单后，大壮也傻眼了，这怎么可能嘛。于是隔天夫妻俩再次来医院，一问医生，他果然说大壮也有病，还马上开出几万块的特效药，说夫妻俩一起治病打98折，不方便来还可以上门服务。这么实惠，大壮当场就让媳妇儿去交钱，起身向医生表示感谢。你怎么打人呢？医生抄起张凳子想反击，不料这时医院进来一群人，听大壮一声令下就要砸店，吓得他赶紧丢掉凳子逃跑。看来啊，他着实是个庸医，当初把检验室支开就是为了给翠花的检查报告造假，因为他晓得这是个有钱人呐，夫妻俩一起来治病还不得赚个180万。谁想被机智的大壮发现，他在和翠花来医院之前早就去了其他地方检查，果然屁事没有。让我白白花了10000多呀，来治这压根就不存在的病。主任闻声连忙赶了过来，解释泌尿科是医院承包的诊所，跟他们没什么关系。为了给大家一个交代，主任当天就把这个医生给解雇了。这不禁让人联想到如今的医院似乎也常常发生着这样的事情，许多医生为了一己私利，想方设法的让老百姓看病花钱。治病救人是一种责任，希望每个医生都别轻易拿别人的生命开玩笑。